大家好，我是戴镜拿着话筒拿的蔡偏偏。不知道为啥，近2年韩流男神纷纷走上了变态之路。先有李东旭组团犯罪，后有朴成勋借刀杀人，最近李准基也加入其中，在高分悬疑韩剧《邪恶之花》里一展变态演技。这期视频咱们就来说说《邪恶之花》为啥刚开播就能拿下豆瓣9分，李准基版的变态又有啥不一样？李准基饰演的小白是一名金属工艺师，他老婆白嫂是重案组刑警，性格活泼耿直，夫妻俩还有个可爱的女儿，一家3口非常幸福。原来小白的生活有啥缺陷，就是白家有医院有药房，白妈一直看不上儿媳妇的出身。今天是小白39岁的生日，一家人难得聚在一起，白嫂还送了小白刻字的表带作为礼物。这么高兴的日子，公婆却抽着2张脸。直到白嫂带女儿去洗手间，白妈才开口质问小白是不是翅膀硬了，不听妈妈的话了。小白表示从未这么想过。接着，白妈还让小白别忘了你的黑历史，老娘知道的一清二楚，别过上好日子就在我面前嘚瑟，这是什么诡异的母子关系？白妈为啥对儿子阴阳怪气？一下子就勾起了我的好奇心。饭吃到一半，警局突然通知白嫂回去加班，咱们赶紧逃离这尴尬的气氛，跟白嫂一起去看看有啥案子发生。一个叫胖胖的男孩头部受创，晕倒在楼梯间。从医院醒来的第一件事就是指认凶手。在胖胖的回忆里，老爸一直嫌弃他的体重，逼他爬楼梯减肥，直到胖胖实在爬不动了。但是胖爸真的这么心狠手辣吗？胖爸表示大人冤枉啊！案发前他明明陪儿子一起爬楼梯，父子俩有说有笑。中途朋友临时约胖爸喝酒，所以胖爸出事的时候，胖爸根本不在楼梯间。针对父子各执一词，2位负责查案的刑警也意见不同。白嫂凡事都讲证据，查案一定要走正规途径。他认为胖爸是被冤枉的，因为胖爸穿上饭店的拖鞋，一只袜子上沾了灰尘，肯定是喝酒喝到一半，知道了儿子出事，来不及换鞋就赶去了医院。因为拖鞋不合脚，所以才弄脏了袜子。这个观点有人不认同，白嫂的同事狗哥习惯靠直觉查案，狗哥还是认为胖爸有嫌疑。比起证据，他更相信自己看人的眼光，还有生理特长。这俩人究竟谁对谁错，还得继续往下查。白嫂来医院见胖妈，没想到在这里碰到了老熟人，一个专门写刑事案件新闻的记者。因儿子过度肥胖，亲生父亲欲将其虐杀。这标题一出 ，UC 侦警部对他拍手叫好。记者当然想到胖妈这里了解更多内幕，可胖妈却一脸迷茫，好像连最简单的问题都听不懂。当白嫂打断这场谈话，胖妈的情绪又从茫然无措变为精神紧张，大声强调她的家庭没有任何问题。一个人短时间内情绪起伏这么大，难道是还没从孩子受伤的惊吓里走出来吗？看来今晚是问不出什么了。白嫂和记者到便利店吃夜宵，闲聊的功夫，记者说起他写过许多谋杀案，有个变态毫无理由的连杀7人，而且那个变态和白嫂的老公一样，也是金属工艺师。白嫂一听就觉得这案子耳熟，但她还想接着听点内幕。记者却说要听故事可以，让你老公给我免费做一支钢笔。哦，原来在这儿等着呢。白嫂掀了地上小白工作室的名片，希望记者能帮忙宣传一下。而跟白嫂出来办事的小警察却突然疑惑，记者明明比白嫂小1岁，为啥白嫂要对记者说敬语？这个看似开玩笑的细节，请大家记个笔记。韩国文化对年龄非常重视，对比自己大的人，哪怕只大1岁，也要说敬语。记者敢在年龄上忽悠白嫂，胆子可真不小。就这还想拿免费钢笔，呸，想得美！回到案件中来，白嫂继续加班看监控，发现胖爸的确在胖爸爬楼梯时离开。监控中的胖爸穿着自己的皮鞋，心情愉悦，这就是胖爸的不在场证明。但狗哥不甘示弱，他顺着鼻子找到了胖爸当时约见的朋友，一名女医生。刚见面，狗哥就发动了技能。怪不得女医生没跟胖爸去医院，原来是喝多了。和孤男寡女单独喝酒，俩人真的只是普通朋友吗？狗哥故意撒下一滴硬币，又趁女医生捡硬币，大家哗啦啦给我投币的功夫，狗哥顺走了女医生的手机，并查出手机里的亲密合影。其实狗哥在警局闻胖爸的时候，就闻到了一鼻子女人的香水味，女医生喷的是同款香水，所以他推测俩人有一腿，理所应当。狗哥这回自信胜白嫂一筹，可白嫂不会轻易认输，他也有新的线索要确认。此时在医院陪床的胖妈刚睡醒，她习惯性的拿起每天都吃的营养品，可药瓶里的蟑螂吓了她一跳，白色药片也撒了一地。正巧白嫂也来医院了解情况，她猜测蟑螂是有人故意放的，但眼下蟑螂不重要。白嫂的新线索是在查看电梯监控的时候，发现了一个抱狗的小男孩，在胖胖坠楼之后出现在同一层楼的电梯里。白嫂来问胖妈认不认识小男孩，可胖妈说着说着话，居然有一瞬间失忆了。白嫂发现胖妈除了突然晃神之外，衣服扣子也系错了。不过胖妈很快又想起了男孩的名字。当白嫂找到男孩，案情真相令她哭笑不得。原来狗子才是罪魁祸首，胖胖是因为怕狗，所以才失足坠楼。可胖妈脾气特别暴，以前就威胁那个男孩，说他的狗再乱叫就把狗安乐死，所以男孩才没敢第一时间告诉父母。这案子破得也太容易了。白嫂疑惑，他和胖妈见过几次，胖妈看着也不像放狠话的人啊。但事实如此，让白嫂心情大好，她马上把这个好消息告诉狗哥。但胖妈的外遇真的和胖胖坠楼无关吗？胖妈又为啥要指认自己的亲爹呢？有些事情就是无巧不成书。一起办案的小警察牙疼，白嫂就陪他一起去了药店，正好发现了胖妈吃的营养品。可真正的营养品药面是黄色的，白妈吃的药却是白色的。白嫂想到药瓶里的蟑螂，胖妈的外遇，突然意识到案情没这么简单。他立刻赶到医院，拦下这要和儿子对线的胖爸，并告诉胖胖，有些事要让妈妈自己做选择。
其实胖爸早就知道胖爸搞外遇，一直计划着离婚，也知道是女医生给胖妈提供精神药物，胖爸替换了胖妈的营养品，才使得胖妈精神失常。可老爸对胖胖太好了，让他不知道怎么和妈妈开口，所以他才栽赃爸爸。还在想，如果爸爸是坏人，妈妈离婚时就不会太伤心。药瓶里的蟑螂也是他放的，就是为了阻止妈妈继续受伤。没想到胖爸虽然没吃儿子，但也是人渣一个，因为给他人注入有害药物，胖爸被白草当场逮捕，案件就此落下帷幕。事后几个警察在一起聊天，白草怀疑胖妈或许早就察觉到药被调包了，却为了维持婚姻在装傻。如果是自己，大概也会和胖妈做一样的选择。已婚多年的狗哥也表示，现在就算他老婆对他说大郎吃药，他也会二话不说把药吃了。 기혼자들 진짜 왜 이래? 나 결혼하기 싫게? 婚姻真的这么要命吗？已婚的小伙伴，请说说你的故事。再看记者这边，他翻出了很久以前写的新闻，连州市连环杀人案，也就是他和白草提起过的变态连杀7人的案子。这篇新闻特别火，是记者的得意之作。而记者之所以能写得声情并茂，是因为他认识涉案的小黑父子。黑爸当年畏罪自杀，小黑却不知所踪。记者多年来都不曾放弃寻找小黑的下落。今天他本来约了线人见面，对方就和很多 UP 一样乱放鸽子，两人只好明天再约。 记者记下见面的时间地点，拿笔的时候发现包里的项链断了，还记得小白的职业是金属工艺师吗？记者想择日不如撞日，干脆今天就去找白草的老公修项链，顺便还能白拿一支钢笔。而意外惊喜正等着记者，找了许久的小黑就这样出现了。 맞네, 도현수. 그래서 뭐 어쩌겠다고? 记者显然不知道，小黑已经不再是小黑了。而通过记者的一番话，我们可以大致知道小白的黑历史以及他诡异的家庭氛围到底从何而来。 在小白成为小白之前，他还有另一个名字小黑。记者和他是同班同学，两人在一个村长大。因为黑爸是连环杀人犯的缘故，小黑从小就被怀疑是共犯，没少被人欺负。好死不死，18年前，小黑离开村的当晚，村长被杀了。村民们还在小黑落下的书包里找到了带血的凶器，所以包括记者在内的所有村民都怀疑小黑是杀人凶手，而小黑至今还在被警方通缉。由此看来，前面出现过的白爸白妈根本就不是小白的亲生父母。白妈讨厌小白也情有可原，但小白是如何变成小白的，咱们还得接着往下看。 说到这里，小白很好奇，村长死了那么久，记者为啥记得这么仔细？记者当然是为了写新闻啊，但他又不好在小白的伤口上撒盐，只想赶快离开这里。可小白却好心的给他打包了礼物，并让记者写下地址，直接邮寄到家。接着，小白拉上窗帘，反锁上门，放大音乐，看样子需要刘老同学多坐一会儿了。 就在小白把记者搞晕的同时，白草也刚好走到家门口。他一进家门就看到老公和女儿欢声笑语，让白草瞬间忘了工作的疲惫。对了，解释一下，小白的家是3层楼，1楼是他的店面加工作室，2楼就是他们一家3口住的地方，但还有个隐秘的角落，装着小白的秘密。 白草丝毫不知道地下室还藏着个大活人，甚至做起了和小白初次见面的美梦。那年白草还在备考警校，小白也正是白头发，两人在白草家的小卖部认识。要买烟的小白拿出身份证，上面赫然写着82年生小白，已知小白和记者同岁，那应该是85年才对。看来小白不仅改了姓名，也改了年龄，以全新的身份和白草在一起了。小白还有个秘密，他无法体会正常人的感情，为了更好的伪装自己，他每天都在做幸福表情练习。那什么样的表情才是幸福的表情呢？ 如果你也感到幸福，请把害怕打在公屏上。小白伪装的相当彻底，不仅家务做得好，女儿也只信任爸爸，这可激起了白草的胜负欲，他非要帮小白打扫店面，证明自己。小白当然怕老婆发现记者，连忙下楼阻止，还好白草只发现了茶杯碎片。等老婆上班，女儿也上了幼儿园，小白才有心思对付倒霉记者。18年前，小白还是小黑的时候，记者就没少欺负他。记者哪能想到，18年后真的轮到他了。记者那个怕呀，立刻表示啥都听小白的。小白知道记者主要负责周刊发布，每周5截稿，于是让他给主编打电话，证明记者和平时一样在摸鱼。谁也想不到他正被囚禁，而记者刚要和主编求救，小白就挂断了电话。于是记者情急之下又想到一招。 백희성 씨 와이프가 경찰이야. 그것도 강력해. 哎，大哥，怪不得你倒霉呢，躺一宿了还没反应过来吗？你眼前的黑不是黑就是白呀！再说记者不是一直想知道村长是不是小白杀的吗？小白也承认了，就是他杀的。当年他和姐姐都在案发现场，小白手拿凶器，鲜血溅了一身。可小白真如他所说是杀人凶手吗？没看到杀人过程，谨慎如我是不会相信的。而小白会怎么处理记者，咱们稍后再看。还是先了解一下白草这边的新案件。没错，今天偏偏我一个视频说俩案子，感动的请把感动打在公屏上。 话说，一个独居的老奶奶身中8刀，锁在家里，尸体脖子上缠着绳子，双手大拇指指甲被整个拔掉，死状非常像连州连环杀人案的受害者。当年死的7个人也是被变态拔掉了大拇指指甲作为收藏。后经法医鉴定，老奶奶是死亡之后才被拔掉了指甲，打断了脚踝，不过大拇指处还残留一些非血液的物质，需要鉴定之后才能知道是什么。 狗哥认为凶手的模仿手段很拙劣，不过是把案发现场伪装的和连州连环杀人案差不多，这一定是典型的熟人激情杀人。根据老奶奶的胃部解剖可知，老奶奶是和凶手一起吃过苹果后才被杀死的。房间里有苹果皮，却不见水果刀，这就是最好的证明。
而且老奶奶本人深藏不露，她靠放高利贷生活，还捐给社会福利机构几个亿的韩币。第一个发现尸体的就是社会福利机构的女员工，她被吓坏了，一提到老奶奶的死就怕得浑身发抖，不明白谁会这么残忍。白嫂的重点永远和狗哥不一样，她很好奇连州市连环杀人案年代久远，也不够出名，为啥凶手选择模仿这个案子？有一说一，这都是记者的功劳。他写的新闻最近又被网友们考古顶到热门，还吸引了许多路人的关注。白嫂马上带着小警察翻阅卷宗，玩起了大家来找茬，很快就发现了多处不同。首先，连州市连环杀案的尸体脖子上缠的不是绳子，而是同一种品牌的大型选项圈。其次，连环杀案受害者的脚踝不是简单的断裂，而是被砍断跟腱。这些都只是只有警方才知道的信息。看来狗哥猜的没错，这真的是一起拙劣的模仿作案。狗哥此时来福利院了解情况，却碰上了老奶奶的儿子来找女员工要钱。听儿子的语气，老奶奶和女员工关系亲密。很多连儿子都不知道的事，老奶奶却告诉了女员工。后来，狗哥通过女员工得知，奶奶的儿子一直在赌博，而且奶奶在案发前一天晚上给女员工打过电话，说自己立了遗嘱，问女员工该如何公证。狗哥找到了老奶奶手写的遗嘱，上面标明要把财产全捐给福利机构。联想到他好赌的儿子，狗哥自然要怀疑到儿子的身上。眼看着案情要有突破，白嫂却接到了幼儿园的电话。小白刚把记者的手机藏好，也接到了幼儿园的通知，说是自己的女儿动了别人的娃娃，被同班的小女孩打到流鼻血。白嫂本想维护女儿，可小白一来，二话不说就让女儿道歉。白嫂心疼的够呛，女儿也觉得特别委屈，觉得爸爸不爱她了。直到和女儿单独吃饭时，小白才说出了他的真正目的。나쁜일이생겼을때의심을받지않는다는뜻이야。小白好心机，女儿只委屈一次，以后就会被老师和小朋友偏爱。至于那个让女儿受委屈的娃娃，小白也没有放过。白嫂搞定女儿的事，回到警局，狗哥马上把遗嘱拿出来，说犯人肯定就是觊觎财产的人。白嫂却认为重点不在这里，而在于凶手模仿谁不好，为啥非要模仿麻烦的连环杀人案？根据法医的鉴定结果，老奶奶的指甲里残留的不是血的物质，是口红，而口红接触嘴唇，肯定满是凶手的 DNA。凶手为了掩盖自己的罪行，清除 DNA， 所以才在一堆杀人案里看中了尸体被拔去指甲的连环杀人案。不过这个人毕竟不是职业杀手，当他拔掉指甲，看着鲜血涌出，以为清除了指缝里的 DNA， 却忽略了被鲜血覆盖的手指依然还有口红残留，终究留下了凶手有口红这一信息。眼看白嫂和狗哥又要吵架，他俩突然同时发现遗嘱上的手印就是用口红代替的印泥。这时狗哥才反应过来，他完全被女员工误导了，是女员工和老奶奶一起完成的遗嘱，也是他把嫌疑往老奶奶的儿子身上引，他必是凶手，跑不了了。于是白嫂先去找女员工，狗哥则去找证据。他调出女员工家的电梯监控，发现女员工在杀害老奶奶之后，将衣服翻面穿，以掩盖血迹，手里的袋子应该就装着凶器和老奶奶的指甲。可监控显示，女员工回家后就再也没出来过。他会把证据藏在哪儿呢？狗哥又想起了他的一句话： 어젯밤에 별똥별을 봤어요。 果然，证据就在天台上。白嫂得到消息，立刻就要逮捕女员工。对方见东窗事发，瞬间露出了真面目。他杀老奶奶的原因非常荒谬，因为走到老奶奶家要爬太多台阶了。一想到老奶奶只要把遗产捐给福利机构，自己就得每天伺候这个老太太，女员工当下就颜面爆发，杀了老奶奶。白嫂无法理解这种极端的想法，女员工却再次爆发，一刮眉刀刮伤了白嫂的脸。白嫂呵呵一笑，小丫头片子，就你有两副面孔吗？白嫂不愧是女中豪杰，几巴掌下去，顺利把人制服了。白嫂这头再次成功破案，小白却发现了记者和线人的约定。在他的再三逼问下，记者承认今天和线人见面，就是想问一问关于小黑的消息。小白假装记者给线人打了个电话，这个线人在小黑离开村子还没换身份的时候，和小黑一起工作过3年，后来俩人再也没联系过。线人说，直到最近1个月，小黑突然开始威胁他。这就奇了怪了，小白根本没有威胁过任何人啊！要说谁对谁有威胁，反倒是这个线人当年为了谋财，差点杀了小黑的行为，给人的感觉更危险吧。小白不想和对方计较，他告诉线人小黑已经死了，就想结束这场对话。可架不住有些人就是爱作死。 죽어서 더 나은 사람도 있잖아요. 안 그래요, 기자님? 죽어서 더 나은 삶도 있죠。 小白这话啥意思呢？没过多久，小白到白马的药房拿了点安眠药，然后和平时一样去警局接白嫂回家。看样子并没想动手，而忐忑不安的线人却还是在雨夜迎来了死神。于一男杀完之后，回到一间破仓库，仓库的墙上满是连州市连环杀案的新闻。就在所有人都好奇于一男到底是不是小白的时候，白嫂刚刚睡醒。哎，韩剧就是这点不好，每次都在最紧张的时刻突然结束。提到这话，前2集的内容到这里就全部说完了。本剧是每集一个单元案，套着过去时空的陈年悬案，再套着现在时空正在发生的连环杀人案，简直太套娃了，看得我眼花缭乱，满脑的悬念。频频 Q 到的连州市连环杀人案到底有多可怕？小白到底是怎么洗白的？白嫂什么时候会发现老公的秘密？以及李准基这么帅，除了谋得感情之外，他真的和表现的一样是个变态杀手吗？本期视频点赞过5000，下期视频明天见，拜了个拜。